小然姐，可不可以帮我拿一下高跟鞋啊？我不方便穿过去，又很累。哦，小然姐是不愿意吗？哦，嗯，我，<laughs> 嗯，这举手之劳，举手之劳。 我忍辱负重，我卧薪尝胆，我能屈能伸。走吧。 你来探班，怎么就两手空空啊？哦，我我我忘了。你们是不是都渴了、饿了？那我去买点吃的、喝的。我是无所谓，但是大家工作一天了，很辛苦的。我知道城西有一家咖啡不错，他家的下午茶做的相当好。哦，这咱管不了。哎，好。哦，懂。我懂。你好，你好，女士。 来五十份下午茶套餐需要多久？呃，最快需要一个小时。啊，太慢了！你们能不能加个急，快一点？啊，好的好的，我们尽快。啊，唉，今天下午给任青妍提鞋，真委屈你了。哎呀，没事儿，大丈夫能屈能伸。他只要能签合同，我叫他声爷爷都行。<laughs> 不过，能报销吗？能。再来两<好>杯，好大杯这种。嗯。嗯嗯 慢点，慢点，奶茶来了。哎，哎，先放这儿，先放下，先放下，好。哎呦呦，呦，慢点，慢点。哎呀，他们人呢？不知道，你打个电话。喂，哦我们已经把咖啡送棚里了，你们人呢？你也太慢了，我们都收工了。 我现在正跟几个投资人吃饭呢，你也过来吧，等你到场开席。我喂，什什么情况？收工了，说去吃饭了。啊！走走走，快快快，走走走走走。走走小然姐，你怎么万事都比别人晚一步？大家都饿了，所以就先吃了点儿。哎，给你们留不少了。 吃吧。嗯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我也不饿。您好，任小姐，这是您的账单。哎呀，我的包被庞婷拿走了，手机也没电了。演，接着演。小然姐，你看。啊，呃，我来，我来。 算我请你的，那谢谢小冉姐了。那现在咱们能谈谈项目的事了吗？行，谈吧。我把昨天咱们谈的都反馈给赖总了，他对你这个片酬呢没有商量的余地，达不到我的底线，我就不会答应的。这《江湖少年行》可是乐盟超 S 级项目，跟市场上那些烂片绝对不一样。 那些烂片天价请演员，拉低了作品的质量，导致观众骂声一片，得不偿失。这好作品要把钱花在刀刃上，作品好，对你也好，相信一定会成为你的代表作。金牌制作人都是这么谈片酬的吗？呃，菜市场买菜呢？我没错，我确实需要一部又好又叫座的代表作，《江湖少年行》也确实是一个好剧本，但是。 哦，oh, 有任何问题和需求都可以提出来。女主人设不够讨喜，有些台词也很糟糕。台词？什么台词？就比如那句：“现如今武林各派对青龙玉珏虎视眈眈，武神宗、少林、太乙，更是随时准备擒拿名爵以示正听。”而现在却是让我冷月要人，阁下是当我冷月的通灵剑是摆设吗？不自量力！ 哎呀，小然姐，你没事吧？我这不小心入戏了，我,我没事没事，我没事。啊，喂，嗯，好，我马上。小然姐，我这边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哦，我买完了，你怎么了？ 怎么满脸都是水啊！啊？我太难了，没事没事没事了，别难受了别难受了，我给你擦擦。他让我当着那么多人的面给他提鞋，我大人有大量，不跟他计较。他让我去买下午茶，结果白忙活一趟，我也宰相肚里能撑船。 可是他骗我去饭店给他做了买单侠，还泼了我一脸水，这就有点过分了。我不要面子的，我没有自尊吗？来，爆笑。我的面子和自尊心又回来了。你怎么这么贪财、啊？ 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任青还那么有钱，他提到片酬不还咬死不放吗？他这么对你，你还继续跟他死磕吗？我早就不想跟他死磕了，谁愿意理他呀？我是不想给我姐姐丢人。还有自己懒得活，跪着爬着也要给他干下来，这点小挫折难不倒我这种元气没上你。 任青言这块硬骨头，我怎么也要给他快碎。我命休矣。深呼吸，深呼吸，呼吸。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、啊。我又醒了。 赖总，你看看这个演员片酬排行榜。我之前一直以为任青言有恃无恐才会片酬虚高，这个十八线小演员出演一部烂片还能拿到七百万，娱乐圈这钱也太好赚了吧？怪不得任青言一开口就要天价。看看这个，你身为一个制片人，平时少看这种小道消息。虽然说不太靠谱，但是天价片酬的事儿是人尽皆知的。 天价片酬一直是圈内的毒瘤，这几天我也一直和其他平台商量，不能让他们肆意疯涨。所以你们就出了这个联合声明，这有用吗？明天一早，乐盟会联合其他平台一起发布一个声明，凡是在平台采购或制作的影视剧，每个演员单集片酬不能超过一百万，整体片酬不能超过五千万。这份声明不仅会抵制天价片酬现象，而且还会抵制偷税漏税、阴阳合同的违法行为。 这件事情，上面也极为支持。哦，这么厉害，来总威武。那我去传达一下。好。哎，哎哎，苏珊又更新了微博。啊？我现在很好。演员是高危职业，但是我热爱足以。 任青妍第一时间转发了这条微博，敬业的好演员，一分付出一份收获。每分钟都有明星转发，但是大量网友评论都在声援苏珊，联合声明一直在调。我觉得这事儿没那么简单，肯定背后有舆论操控。还有，这个受伤的背后也肯定有猫腻。他这个时候大肆渲染受伤的事情，肯定是为了对抗平台的声明。 各大平台手握优质的影视资源，无论是演员也好，还是观众，都离不开平台。不管现在他们怎么闹腾，终究会选择回归。所以，我们现在根本没有必要纠结这一时的长短。可是，我觉得赖总说的对，只要各大平台统一战线，不管这些舆论媒体怎么说，完全不会影响到我们长远利益。那也不能让他们胡作非为啊！ 这次我们抢占了先机，这波舆论战我们必赢无疑。各大平台一定会在网民的口水下妥协的。千姐，你这招真是高啊！你做的也不错。啊，对了，千姐，我想趁这个机会办一个粉丝见面会。一来呢，是让粉丝看一下我现在的惨状；二呢，是想让那个联合声明彻底作废。你小心点，千万不要适得其反。我的演技你还不相信吗？ 提前庆祝！谢谢大家的关心。看看这照片，脸色这么红润，还说重病不起。看看这鼻影、高光，还有内眼线，P 图痕迹这么明显，一看就是摆拍的，太扯了。 加兰他敏，那不是治老年痴呆的药吗？腿断了还患上老年痴呆了，太扯了！唉，看来我必须得重拾我的老本行。唉，鱼圈纪检委教他做人。 客房服务给您换床单。今天早上就已经换过了，怎么还换床单啊？嗯。哼。根据世卫组织的酒店管理系规定，我们酒店必须每天换三遍床单。我腿受伤了，我不换，你先出去吧。这是我的职责和义务，这床单今天非换不可。哎，你干什么？保安，保安。 别拉我，我自己能走。中气那么足，喊得比喇叭都响，一点都没有生病的样子。好好拍不行，看来只能偷偷拍。 好几款包包想买、啊，苏珊姐，嗯、粉丝见面会已经在安排了。哎，磨磨唧唧，算了算了，我想喝奶茶。你等一会儿，我去买。嗯、喂，喂，啊，你说什么？我信号不好，听不见。 这个苏珊明显有人在帮啊，来势汹汹，不好对付。你是怕江黎黎做的不好吗？说到底，她毕竟不是毕小然。是，她的确没有毕小然聪明，会用手段，但是，她也不比任何人差。艰难困苦，玉汝于成。她既然想去努力，想去摔倒，那我就支持她。她如果摔疼了，还有我。你可真厉害。 来总，来总，你快看这个，绝对劲爆！什么东西、啊？你翻一翻，这些都是证据。苏珊的腿根本没事全是装的。我今天妙计一出，终于露馅了。看，你确定他是站起来的？不是、啊，这这脚都在这儿呢。啊？这？哎，这怎么被挡得死死的？那,那这张呢？啊？ 我明明拍到了，这不白忙活一场吗？不会是这样、啊？没关系，只要确定苏珊腿伤是假，做戏是真，那么揭穿她就轻而易举了。哪儿那么容易啊？我这都是妙计一出了。哎。啊！那儿有东西。什么东西？虫虫子。嗯、啊哦哦，你你你也害怕、啊？ 我我我也害怕。啊？他他他应该出不来吧？应该是吧。哦对不起啊。哎呦，我这已经很勇敢了，就怕这种昆虫四脚的、有腿的，不像有些女生什么都怕，还怕。 明天苏珊会举办粉丝见面会。对啊，怎么了？哎，哎，嘿嘿。我今天要了九百九十九，就为了看这个天不会下雨吧？还没来啊？ 各位善待宝宝的到来，谢谢大家对我的关心。通过这段时间的治疗，我的腿已经好很多了，谢谢。但是医生跟我说，我还需要一段时间的静养，所以这段时间大家可能看不到我，但是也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，我的心永远和大家在一起的。谢谢。不好意思各位，苏珊还需要好好休息。

任务完成了，我跟你说，刚才那个苏珊太秀了，还晕了。我愿意称她为道德黑洞、演技终结者、无脑圈钱之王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辛苦了，快回去休息吧，剩下的事情交给我。好嘞，你这方法太好了。 哦、oh、对了，今天苏珊人设崩塌，让我看看网上肯定骂声一片。我来看看，哼，腿没事儿，竟是装的、嗯。什么？因为蜜蜂意外治好腿伤，得上天眷顾的宠儿苏珊，还医学奇迹？这都什么脑残粉儿啊？什么都能写。 真真是气死我了！我要让你们看看，什么才叫真正的医学奇迹，打醒你们这些网络脑瘫！